这是庄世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300首》第22首《寻西山隐者不遇》，秋尾。寻西山隐者不遇，秋尾。绝顶一毛珠，别香三十里。可观无东邦，归时为安居。若非见采机，应是钓秋水。取地不相见，绵绵狂烟之。初时成意中，上心望从里。急主客有转，自知当心里。虽无边之意，破敌千千里。现今红河山，何必太急逐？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，